在军管时期，何雪莲阿嬷靠着为阿兵哥洗熨衣物，拉拔六个孩子长大，生活极其不易。当时她受到部队连长很多帮助，并且号召连队弟兄支持阿嬷的生意，让她的生活得以改善。阿嬷抱着感恩的心开了这家饭馆，用心制作超大分量的美味餐点，回馈国军弟兄的胃口。为了感恩，连菜单上都印有当时连队的标志。阿嬷依然秉持超值价格与大分量的理念，感恩回馈的心始终如一。感恩阿兵哥在找那连长时看到，那连长真是太好。阮做阿兵哥惯习啊啦，啊做做大份的吼，阿兵哥食。嗯啦，啊无啦吼，多用食好饱吼，好饱一定爱用食好饱。每天都要去市场选新鲜的鸡肉回来调味，然后再下去炸。还有加上我们自己调味的那个独门秘方的酱汁，炸得很酥脆，这样还有吃的咔吱咔吱。炒泡面哦，加蛋啊、肉丝啊、青菜啊下去，然后还有它一些酱汁下去炒，下去控温度，烫到火火的样子才会 Q 才会好吃。卤藻味炒白面。这个是阿嬷研发的卤藻味炒白面，有那古早味的味道，有肉丝，有虾仁，有青菜，就是每天都新鲜买回来现用的。啊，爆炒卤味里面有豆干、海带、猪耳朵、香肠，卤一卤，独门秘方的佐料，然后再加一些红萝卜丝、大蒜下去炒，这样子。海蚵酥，就是早上那个阿嬷他们现剥的，剥去菜市场卖的新鲜的蚵仔回来炸。然后好了就撒一下胡椒盐，然后我们的独门秘方酱汁下去沾，就很好吃。在这个饭馆里，不仅可以品尝到道地的战地风味美食，更能感受到阿嬷对于每位用餐者的真挚关怀与感恩之情。让我们一同来到这家拥有深厚故事背景的饭馆，品味那充满真情的阿嬷私房菜。